一名男子介绍朋友到债务协商公司上班，没想到他的朋友竟然卷走140万。大批员警荷枪实弹，直捣拘禁被害人的铁皮屋，破门攻坚。员警一冲进屋内，大声呵斥，但是有人却趁乱想落跑，员警冲出来，追到了一旁空地，左右包夹。嫌犯几乎来不及反应，只能乖乖被逮。被害人是他，身穿绿色 T 恤的27岁宋姓男子，成功获救后一直站在远景旁。调查发现，宋姓男子介绍朋友到嘉义这间债务协商公司上班，但是朋友却卷走了140万落跑，害他被债务公司盯上，光天化日掳走他后，还要求宋姓男子的爸爸代为偿还140万债务。丰原分局日前侦破一件掳人勒索案。于4小时内跨峡火速救出被害人，并查获5名犯嫌。丰原警方获报，从台中杀到嘉义，趁嫌犯取赎款时破门攻坚，迅速逮捕5名嫌犯，当场还查获毒品、手机还有施暴器具，依法送办。记者方平、李永胜台中报道。